1912年冬，和初雪一起来到北京城的，还有一个新风尚。帮着女演员首开在京登台表演的先河，梆子升起，敢为人先，令挑剔的北京观众耳目一新。一时间，闻名茶园炙手可热，梆子剧团将号称戏剧中心的大石烂完全占据。随后又打破不卖女座的陈规，女子也能入园看戏。大石烂庆乐园的座驾翻了一番，仍供不应求。1918年，在一次评选中，诗人投票赠与梅兰芳南陵大王徽号，梆子女演员刘喜奎获昆陵大王徽号。2024年的第一场瑞雪飘然而至。省会石家庄汇聚了31位梅花奖得主和各剧种演员同台竞演的河北春节戏曲晚会火热开场。燕赵家乡戏，河北梆子，石家庄丝田，武安闹子，邯郸赛戏，童谣秧歌，康宝二人台，保定。2017年。地方戏曲剧种普查，全国统计出348个剧种，河北拥有36个，数量位居全国第二，北方戏窝子的称号恰如其分。唱腔不同、表演各异的36个剧种共同生长于广袤无垠的河北大地，这里不同的山川风貌激荡出或豪迈或婉约的胸襟快垒。长城蜿蜒，运河穿行，商贾浮凑，人马车船来来往往中洒落的璀璨文明，滋养着一方民性的壮怀激烈。河北一直是多元文化的融合交流之地，既勇于接纳包容，又善于创新改造。戏曲的起源傩戏，发展中的脚底戏、参军戏，再到成熟期的元曲，河北一一囊括。河北戏曲史几乎就是半部中国戏曲史。手眼身步，唱念作打，一幕幕愁神于人、冲州壮阜的大戏，唱遍了庙台闾里和酒肆茶园。高亢激越的音调里饱含着蓬勃的生命力，苍劲悲壮的唱腔里有这片大地的铮铮铁骨与豪迈胸襟。梆子声穿云裂石，百年前震撼了北京城，在京津冀唱出自己的魂，如今依然打动着京津冀三地观众的心。
明末清初，地方戏开始兴盛。当时北方战乱频繁，社会动荡，百姓生活困苦，百姓心中的愁苦与愤懑急需新的曲调来消解。随着晋商北上，名为秦腔的山陕梆子穿越张家口地区的东口，传入京畿地区。山陕梆子不经婉约曲折而重宏大气势的唱腔，不讲华美雕琢而尊天然淳朴的戏词，一下子冲进了京畿观众的心里。乾隆55年，推崇雅正的皇室贵族不喜梆子声腔，清政府明令禁演山陕梆子。福祸相依，为了生存，山陕梆子艺人与京剧艺人在同一班社兼习两腔，尝试改变。清道光年间，河北保定产生了第一家培养梆子艺人的科班——祥泰班。随着直隶籍梆子演员成长出道，梆子腔逐渐本土化。郭宝臣、魏连生等名家又全面改革河北梆子声腔，一扫此前的生硬之气，转以华丽流畅、变化多彩的风格，在京津地区风头无二。创新一旦开始，变化便一浪高过一浪，梆子科班和名角大师一时辈出。名号响九霄的保定籍名家田纪云，为河北梆子的繁荣几乎使出了浑身解数，发起艺人团体正月玉化会，创办中国首个女伶科班崇雅社。根据时事热点改编成戏，并成为时装戏创作演出第一人。刘喜奎、秦凤云、李桂云、金刚钻等女演员凭借精湛的唱腔与纯熟的技艺，让原本只是地方戏曲的河北梆子在以京津冀为中心的北方地区盛极一时。在他们的带动下，其他梆子剧种也相继有女伶登台，尤以中原大地的豫剧为盛。推陈出新，在传承中亦有变革，敢为人先，在创新中寻求突破。起于乡野的河北梆子就这样步入鼎盛，并将创新融入血脉，传承下来，直到走入一个新的时代。宝莲灯、沉香救母，河北梆子经典剧目，1960年5月首演一炮而红，1962年进京演出，得到毛泽东主席的赞美。1976年，国家文化部准备将《宝莲灯》拍成影像资料片。河北梆子剧团的艺术家们以扎实的功底和辛勤的付出，克服重重困难，仅用一个多月的时间，便完成了电影的拍摄。传统戏离开舞台10年之久后，
1978年，宝莲灯作为传统戏开进的第一部，在石家庄公演。这意味着，被禁锢了十多年的传统戏曲，重新找回自己的舞台。往事如烟，百年剧种，不变的是河北梆子的乡音与乡愁，变化的是随着时代不断更新的兼收并蓄与择善而从。变与不变之间，粉墨人生登台亮相，余音绕梁，袅袅不绝。商路即戏路，人们说戏随商心。河北张家口位于晋冀蒙三省通衢要冲，西去东来，商路通畅，素有东口之称。梆子戏及艺人当年经由这里北上，人来人往，宽厚包容。随着商队驼铃远去，一些远道而来的戏曲声腔在他乡遇知音，永远地萦绕在这片土地上，成为新的乡音。康巴诺尔，坝上高原南端的湖泊，因这里是全世界最大的夷欧栖息地，而被称为夷欧之乡。2023年8月，一场名为《康巴之约》的二人台大戏，让康宝二人台再次走入人们的视野。一男一女，唱尽人生百态；一丑一旦，演绎世间万象。二人台流行于冀蒙晋陕地区，音乐起源于元代散曲，小戏及唱腔有相当数量来源于元人小令及明代民歌。在康宝，节庆余霞与屋里院落村头广场开唱，二演员一进一退走场表演，两角色一问一答，装鞋有度。更有大者，田间地头、山川河野都是他们的舞台。起天为幕，坐地为台，炽热的表演涌动着一股强烈的生命力。风月同天，大地及舞台，无论演出来自何处，腔调用何乡音，唱出的都是一方水土的心性与情怀，表演的都是这片大地亘古不变的融合与博大。山川各异，冀东大地背山面海，紧靠京津，沟通关外，工商业发达。冀东三枝花，评剧、皮影、烙亭大鼓，各具雅韵。而其中又以评剧最具特色。
这段唱腔来自评剧《花为媒》，唱词浅白，表演质朴，情感热烈，是久演不衰的经典。广为人知的评剧来源是《莲花落》，就是《莲花落》有情节，有人物，场地灵活，流行于坊间市井。曲儿那个时候叫对口莲花烙，俗称唐山烙子。程兆才老先生是咱们评剧的创始人，也是祖师爷。他呢，清末民初，唐山作为中国近现代工业摇篮，工人激增，在劳动之余急需精神慰藉，莲花烙契合了这种需求。1908年，程兆才、张德礼等艺人对《莲花落》进行了改良，将第三人称演唱的长篇故事按照不同情节拆开，改为第一人称表演的单折小戏，这就有了中国戏曲中评剧独有的拆出。一年后，程兆才又率领青春班创作出大量反映变革、极富人民性的新剧本，吸收河北梆子的版式及部分曲调，形成独特的演唱风格。从此，《莲花落》被称为平腔梆子戏。唐山距天津仅100公里之遥，进天津演出是很多唐山剧团的常规选择。如今天的唐山评剧团一样，100多年前，程兆才率领青春班进京演出，并大获成功。之后产生李金顺、刘翠霞、白玉霜、爱莲君四大流派，平腔梆子戏被评剧这一称谓代替，评剧班社走出冀东，开始广为人知。后来一大批现实题材的经典剧目，刘巧儿、杨三姐告状等，走进千家万户，在辛凤霞、赵丽蓉等艺术家的演绎下，深入人心，妇孺皆知。同在冀东，与评剧一起花开艳丽的还有皮影。这一方上等的驴皮，经过瓜皮、姜皮、选皮等考验，在艺人的手下滑行、摘刀、镂刻、上色、上油、拼钉、装杆儿，宫中者雕以正貌，奸邪者刻以丑形，幻化成一个玲珑剔透、色彩艳丽、完美凤眼、极富表现力的影人。打磨刻画后，影人开始粉墨登台，演出无数个传奇与悲喜的故事，讲述无数次的沉浮与枯荣。
中国皮影戏起源于汉代以前。相传汉武帝思念因病而逝的李夫人，有方士声称能招魂，遂以牛皮制作人形，借助灯光投影。后世多有模仿者，皮影从此进入民间娱乐。夏秋季节是皮影演出的最佳时节。唐山皮影开始于宋靖康年间，今人将包括弄影人在内的教坊艺人押送到军前效力。皮影戏流散至滦州一带。这片热情的土地接纳了远道而来的人，也接纳了这个新鲜又精致的艺术形式。皮影戏就这样在北方辽阔的天地间，带着人间烟火，上演属于自己的悲欢离合。皮影不同于其他剧种，艺人苦练的不是唱念做打，而是操纵影人的记忆。演出时，艺人操纵着影人拿、贴、打、拉、唱，影人做出各种漂亮的动作。舞台很小，两三人，数皮影；舞台很大，万千世界皆有展示。以城市命名的剧种，名称就带着传承。对于一座城市而言，能孕育出自己独有的剧种，是一件值得骄傲的事情。这里必然经济繁荣，文化活跃。石家庄丝弦、保定老调、武安平调，一方水土孕育出的独特唱腔，虽小众却聚民心，这是独属于城市的荣耀，也是游子共同的乡愁。邯郸地处河北最南端，以太行临漳河，连山西，接山东，望河南。开阔的地形带来开放的性格，豫剧、曲剧、京剧在当地拥趸众多，难分伯仲。中国戏曲的源头之一便存留在这片土地上。三千多年的星移斗转中，傩戏是一个独特的存在。殷商的卜辞中留存有关于他的记载，据说商代的人们狩猎之前和收获之后都会跳起舞蹈来祈福。在无数次荣枯兴替中，傩戏的身影从未停歇。武安傩戏原始古朴，生于北方乡野，起于原始崇拜，既于神又于人。一路走来，它裹挟着人间冷暖，带着美好期盼，慨然而唱，欣然而舞。在他的身后，声调遗韵与无数方言融合，舞姿被无数演出所接纳，
在经过数次的碰撞与融汇，许多剧种或激越登场，或闪耀一时，共同开启一个璀璨绚丽的戏曲世界。音随地改，声循一脉，这些不同的声腔唱着家国天下，唱着世间悲欢，歌颂着美好，传递着期许。铿锵的古典里教会我们精忠报国，铁血丹心，亲切的乡音中传递着仁义礼智信，温良恭俭让。粉墨登场的人物是我们的理想人格，舞台演绎的故事是我们向往的生活。舞台升起，世间冷暖，家国天下，生生不息。戏随心生，舞从身起。声腔豪迈与身手敏捷的背后，都是一股精气神。太极拳，中国传统拳术，名称出自《周易》戏词，因拳法变幻无穷，所以用中国古代的阴阳、太极这一哲学理论来解释拳理，从而被命名为太极拳。在邯郸永年，早在隋唐时期就开池引阜阳水，积永年洼，修护城河。永年洼的灵动，联手广府古城的深厚，滋养出全世界推崇的杨氏太极拳、武氏太极拳。广府古城成了上亿太极拳爱好者心中的圣地。清末，广府人杨露禅及其子杨班侯吸收重拳之长，以五行学说，根据自己的理解与感悟，在陈氏绵拳的基础上做了改进与创编，姿势开展平正朴实，练法简易。杨氏太极接受度最为广泛，在训练中练拳和推手，杨氏太极拳对手、眼、身、法、步都有严格的要求。同为广府人的吴宇湘创编了武氏太极拳，因敌变化，借力打人。主张用意气的变换来支配外形的运动，集强身、防身、修身为一体，是以文人修炼。河北是太极拳的发祥地之一。距广府60公里开外的邢台任县，是王其和太极拳的源头所在。清末民初，王其和吸收多家拳种精华，创编出一套独具风格之新型拳架套路，步伐灵活，转换自如，练用结合，适合实战，故得到习武之人喜欢。清末民初，号称天下第一手的武学大师孙禄堂，将形意拳、八卦掌、武氏太极拳三者融会贯通，合而为一，自成一家，世称孙氏太极拳。
大运河，穿行在冀中南平原，它是串起中国南北的大动脉。大运河沿岸，五峰最赤，处于民族融合的最前线。武德充沛的河北，是中华武术的发祥地、荟萃地之一。在春秋战国时期，河北便以任侠仗义、慷慨悲歌著称。河北武术刚劲威猛，既有大开大合的勇猛长势，又有推波擒拿的绝技妙招。江湖浩渺，打浪淘沙，如今在河北境内仍流传有长拳、太极、形意、八卦、翻子、披挂等十几个系类，64个拳种，36个单项拳性。清代112次武举科考中，有迹可查的武状元90人中，就有32个是河北籍。沿着运河，泊头六合拳、深州形意拳、沧州燕青拳、披挂拳、雄县鹰爪翻子拳、孟村八极拳、邢台梅花拳、威县梅花拳、文安八卦掌等，在历史上都曾名震一时。八卦掌宗师文安人董海川、大刀王武沧州人王正义、迷踪拳宗师沧州人霍元甲、神力千金王沧州人王子平，他们都因武功高强、行侠仗义，在民间享有盛誉。沧州境内民众俗敬武、尚气力、轻生死，一旦有事披肝胆出死力，以捍卫乡间，虽捐弃顶种而不恤。素有舞剑泱泱乎，有表海雄风和标不喊苍之说。同样在沧州，大运河拐了近百个大弯儿，冲击出状如耳朵的河滩，如同吴桥倾听世界的样子。吴桥既是杂技的发源地之一，也是世界杂技的摇篮。貌不惊人的十字木片肆意打磨成一定弧度，表演时能做到张手掷出，再飞回手中。这是中国杂技史记载的最早的杂技表演项目之一。早在战国时期，中山国成王墓中已有演练杂技形象的银首人俑铜灯出现。吴桥杂技萌芽于民间的吃油戏、脚底戏。汉代技艺愈精，花样繁多，又称百戏。元代大运河通航，南北交流增多，加之北京成为全国政治中心，吴桥杂技逐渐成了杂技行当的魁首。清末吴桥杂技艺人凭着一身技艺、一身胆，
沿着运河闯荡江湖，以杂技谋生，直到走出国门，飞升海外。没有无桥不成班，无桥杂技艺人的江湖，就是世界上所有能到达的地方。如今，吴桥江湖文化城的开城仪式每天准时举行。吴桥杂技大世界是目前世界上唯一的杂技主题公园。其中的重头戏是江湖文化城里的八大怪。所谓八大怪，最早出现在清末的北京天桥，那是民间对几代身怀绝技的江湖艺人所给予的联合称谓。但随着时光流逝，大多几近失传。1993年，吴桥县寻访那些曾经在江湖中闯出名堂的本地杂技艺人，效仿天桥八大怪的建制，组成了这个代表着传统杂技一流水准的班子。世界杂技看中国，中国杂技看吴桥。往昔吴桥艺人白手起家，凭借一身本事与铮铮傲骨，体会着调和两岸度春秋的洒脱日子。今朝吴桥杂技衣锦还乡，正以其旺盛的创造力与生命力活跃在世界杂技的各方舞台。2023年10月，第19届中国吴桥国际杂技艺术节在河北省会石家庄如期开幕，世界各国杂技艺人轮番登台。德国，这场因之吴桥的杂技邀约，续写着交流互鉴、美美与共的新传奇。巍巍太行，雄起燕山。民族众多，文化多元，这片土地从来不甘寂寞，始终涌动着旺盛的创造力和蓬勃的生命力。锣鼓喧天，遍地笙歌，用诙谐幽默忘却生活的烦恼，以惊险挑战暂别日常的平淡，在温情敦厚中感悟人生百味，在奇绝瑰丽中栖寂岁忍年丰。庆祝一次来之不易的胜利，城墙外人们敲响手中的战鼓，舞动欢庆，迎接一场期待已久的丰收。山坡上人们击鼓弹奏，祝愿五谷丰登。在湖畔，在河边，向着庇佑他们的神灵，人们组队演奏，让喜悦之声直冲霄云。击节而歌，慷慨激昂，率性而舞，肆意飞扬。这是广袤天地里奔放的自由，这是万众心灵喜悦的流露，这是岁月轮转赋予燕赵儿女的性情。人生一出戏，
世界一舞台，春华秋实，岁物风城。只要生活还在继续，这方土地依然还是异彩纷呈的舞台，家国的光荣梦想，生活的日新月异，自身的悲喜感慨，必将诉之于音乐，挥之于舞蹈，编排成故事，演绎给大众。余音缭绕，回响不绝。